立秋养狗要记牢，否则能把狗命要。几乎所有的养狗人啊都不知道立秋后容易要狗命的6大忠告。你以为对狗子好的行为，但是很可能是在害它。看过我视频的朋友都知道，我从事宠物行业已经10年了，养狗中大大小小的问题啊都遇见过。以下我分享的这些养狗经验可能会触碰到我们这个行业的利益，只希望能够帮助到大家。只要学会了让你养狗既轻松又省钱，怕记不住的可以点个小红心收藏起来，省得要用的时候找不到了。第一个，现在已经进入秋季，有很多狗狗眼角分泌物就会增多，扒开眼睛一看，发现睫毛水肿，眼球整体发红。有这个情况呀，这就是狗狗感染结膜炎了。大家也不用着急，千万不要再傻傻的去买100多一瓶的宠物眼药水了。楼下药店去买10块钱一瓶的氯霉素滴眼液，用生理盐水擦拭眼周，1天滴3次，3天左右就好了。第二个，狗狗如果出现呕吐、不爱吃饭，有时候还腹泻，有这种情况大概就是感染肠炎了。这个时候咱们给它喂上阿莫西林，1天2次，再加上一个蒙脱石散就搞定了。第三个，立秋之后昼夜温差大，很多的狗啊都会出现感冒、流鼻涕、打喷嚏的现象。这个时候啊，千万不要去宠物院乱花钱，而且这个季节医院里病猫病狗很多，很容易出现交叉感染。咱们只需要去药店买上一个阿莫西林，加上个双黄连，用个3、4天差不多就好了。第四个，如果家里的狗子出现早上或者晚上出现了呕吐，比如吐黄水、吐没有消化的狗粮，总之就是无缘无故呕吐的时候啊，这个时候只要不是绿色、黑色、红色的液体，你就不用担心是细小，你只需要给它喂上阿莫西林克拉维酸钾和一个西米替丁，早晚各1次，当天喂当天就能止吐。第五个，如果狗子频繁地蹲在那里做出排尿的姿势，但是又没有尿液排出，而且腹部还伴随有肿胀，特别是排尿的时候还会发出痛苦的惨叫，那大半是狗狗尿闭了。这个时候咱们只需要给它喂一个阿莫西林克拉维酸钾，再加上一个金钱草颗粒，喂上个2、3天，基本上就可以解决了。平时呢，咱们可以煮点冬瓜汤给狗喝，能更好的避免狗狗尿闭的问题。最后一个也是养狗人最容易忽视的，就是现在这个季节，家里的狗子经常出现频繁的抓耳朵、挠脖子，在家蹭沙发，地上到处乱蹭，还经常咬自己的腿，有时候还拖着屁股在地上开小火车。这个时候你千万不要觉得这是毛孩子在玩耍，这是它身上有虫子了。其实狗狗的许多问题啊都是寄生虫引起的，包括体内的虫子还会让狗狗呕吐拉稀、干吃不长肉。那去宠物店做过驱虫的朋友都知道，便宜的要收你60、70，进口贵的收你100、200。其实驱虫成本很低，以后就不要花这个冤枉钱了。今天我教你一个简单方便的驱虫方法，还是纯植物提取，大狗小狗都能放心用。它就是许多大型犬舍和宠物店都在喂的虫二，一瓶里边100片，狗狗每10斤体重吃1片，20斤就吃2片，以此类推，1天1次，每个月连续吃5天。像体内的绦虫、线虫、球虫、钩虫等20多种寄生虫都可以清理干净，并且啊，它还是奶香口味的，不用担心狗不吃，你拿在手里或者放在地上，狗闻到这个味道就会过去吃，非常的方便。毛孩子身上没虫了，精神好，食欲好，长得膘肥体壮的。这个虫二，如果你身边没有卖的，或者卖的贵，可千万不要上当去买。我把它放在我主页橱窗了，点我头像就能找到。学会了可以转发给身边养狗的朋友。